我谢谢大家的关心，深圳不怕影子斜 ，OK？ 深圳不怕影斜，话说的自信满满，却没想到这一约谈就是收押禁见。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应小薇除了被查出和沈庆金有异常的金流往来，检联再发现他曾为金华城容积率对市府官员施压。当时议员施压官员不成，然后去跟柯文哲告状。结果柯前市长不但没有挺公务员呢，反而帮着这个去要求公务员要解释，这才是压垮公务员的最大的一根啊，不是稻草，而是石头。有官员投诉，应小薇不仅带沈庆金出席都审会，还任由沈庆金辱骂官员。随着案情升温，他的过去也被翻出来。你是不是已经习惯了赚大钱，而没有办法像以前一样过苦日子？大概是。应小薇其实是演员出身，40年前出道时可是电视台当家花旦，演红花系列还被称为小三始祖。没想到戏外真实人生情路一样坎坷。刚好怀孕的时候，我才知道我碰到的男人是这样的一个人。爱上中国艺术家娄鹏文，生下两个女儿，后来才发现对方是有妇之夫。2010年他转战政坛，就这样一路选上4届议员，还曾想拼立委，只是14年来争议不断。曾被爆出他公私不分，找了有黑道背景的男友王尊侃担任办公室执行长，备受争议的还有街头喷水柱事件。这些游民真的是太糟糕了，你要跟你们媳妇讲，谁往游民身上撒就拨奖金。当年为了驱赶万华的无家者，应小薇竟然要求北市清洁队在寒冬夜晚喷水柱赶人，这样的形象埋在大众心中。现在出事，有网友在脸书上呼吁捐款给无家者来庆祝，民众对他的不满一次宣泄。过去他担任受刑人教会士的记录也被拿出来说，这些应该要念给自己听。这次和钱扯上关系，应小薇的超能力也掀起讨论。他曾养生下500万的明星马，两个女儿都出国念书，看看财产申报，应小薇在北市就坐拥三房，被认为靠的恐怕不只是议员的薪水。不好意思啊，让大家关心。卷入金华城弊案，国民党发声将开会尽速核定党纪处分，就怕应小薇的政治生涯将再次画上句点。明新闻最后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